我要一步一步往上爬，我很高兴，我喜欢你。International 宫庙表演 2.0 DJ 搜打爬高架酬神谢众。这是一般的庙会戏棚，偶尔看得到花鼓阵杂技，但高雄的玉指福人坛进化了。戏里太梦幻，继请到 BLACKPINK 之后，高雄竟然邀晋升亚洲百大的 DJ SODA 来庙会站台啊！甜辣戏的他非常认真忙碌，除了操盘，还要对嘴。Because I'm easy come, easy go, little high, little low. Nobody wanna get to my face. 自己亲手卷海报，亲手把它丢出去。Yahoo! 平常的我们呢，是在抢平安糖。高雄的乡亲呢是抢他喝过的水，所谓的 soda water。周游列国表演的 DJ soda 这次似乎很享受高雄行，在 Instagram 分享了多部在港都开心吃喝的短片，还 po 了限动感言呢，用中文哦，真的很会。是不是太会了？他压轴唱自己的单曲 Starlight 时，钢管魂上身，爬起了舞台高架。下面这位老兄很紧张，因为表演前牌楼才倒塌过，砸了两辆车呢。三立娱乐新闻天宫藤韩人报道。嗨，大家好，我是舞动先生乃哥，我是徐乃麟，我是台湾雄狮欧巴桑陈美宏，我是蔡康永。Hello， 大家好，我是小 S， 我们是号角响起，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李佳贝祝贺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福三立新闻网。10岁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 ，Happy birthday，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 祝你生日快乐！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了，哇，好快哦！生日快乐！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